11月16号星期一，大家今天上个礼拜应该过得还不错吧？就是没有什么国内没有什么很奇特的一些事情嘛。然后天气好像是应该是气象报告，反正就是很准，就是说本周连着上个周末开始就是完全的就是风和日丽的天气。所以其实我很早就听那个天气是好的，然后要注意防晒，然后我就听着我们的气象任大师的预言，所以我们就准备说周末就要好好的出去玩，你知道？那其实所谓的出去玩，不是要去坐什么车什么车。哎，我发觉以前我曾经走过一条路线，但是很久没有骑了，所以我决定就是，不花钱的旅行，就靠着两条腿加狗四条腿。马上加，总共几条腿？好，2+4。对不起，风友智商很高，不要再讲那么难笑的笑话了。好，我要讲的是什么？就是说呢，其实我的主题是要把爱找回来。真的，很少人会，通常不太像我讲的话，或者大家会觉得说，哎，这是要搞什么？这背后什么意思？还是脑筋急转弯？还是搞笑？对不对？其实不是，是真的要把爱找回来，不是把钱找回来。但如果把钱找得回来，我会更爱他啦，就是了哦。为什么要把爱找回来哦？因为我发觉哦，上周大家应该知道，就是有很多学生就是有不知道什么原因，就是不明原因，他可能就是失足或者坠楼，就是有很多这种事情。其实你看了会非常的难过，但是其实我们离那个学生时代已经很远了。但是我后来回想起来，为什么我们年轻的时候会有很多很好的朋友，或者很多我的好友忍受我这么多年？那其实是因为以前没有那么多的，你以前跟人家交往一定要见面，你一定要面对面。可是现在不管你去大学或者是你去什么地方上课，你会发觉老师跟学生之间，还有学生跟同学之间，可能不是那么的面对面了，就是比较不会接触，或者他们可能都是用一些交友平台或者什么工具，所以比较没有那样子的。如果他没有参加社团，如果他没有一些友情支援的话，很可能他自己会走到一个他自己没有办法想象的一个地方，所以他可能是没有朋友，你知道，他也可能是没有那个，就是他没有后勤就对了。所以我觉得每个人其实都应该要有一些后勤部队。那这后勤部队是什么？你知道，像我今天就发生了一件事情，真的是要一定要把爱找回来。就是我今天去一个临时商城。哇，我实在太开心了，你知道它里面全部都是糖果，虽然万圣节过了，里面全部都是糖果饼干，好像在拍巧克力工厂，知道？然后就觉得说啊，其实大家应该要限制糖，对不对？但是因为那个包子装的实在太精美了，所以我就买了很多。结果买了很多以后呢，结果我发觉，我就没有带，我不知道我的钱带那么少，你知道？那这个钱带那么少还是有个原因的，其实我根本一毛都没有带，我在进这个糖果商城的时候，我肚子很饿，我就去吃隔壁有一个，我看他包那个馄饨有点像我前几年到温州现包的那个馄饨，我就进去吃。吃了以后，我要掏钱的时候，我才发觉我一毛钱都没有带，真的叫一毛钱都没有带，因为我换了一个包包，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种恐怖的经验。所以我看一下这个地理位置，再找一下坐标，我就立刻致电给一个友人，那这友人应该就是说，本节目也是叫做非常叫做一位友人，因为他的上班就在南京东路五段。我马上就说，你可不可以来解救我？这个不亚于我上厕所忘记带卫生纸，真的不亚于，因为我们不是像大陆支付宝这么方便，到哪个传统市场都可以用电子扫描，我们真的一定要凭钱，而且他也不收任何的 Apple Pay， 什么都不付，他就是一个小支店，所以我只好急电一个友人。那这位友人，我下次要跟他讲一下他来接济我的这个心情，所以我今天先不要讲他来的这个路程中他有多么不甘愿跟生气，然后这关于他惊援我这件事情，我们就再做一集。然后我就拿了他给我这个钱，对不对？我非常感激，赶快付了馄饨。付了馄饨以后呢，就我又买了一盒馄饨，所以就因为惊援我的钱就没剩下几张。就我就到那个糖果城，你知道？嘿，这个南京东路五段是从嘉德开始都不给人家刷卡的吧？我真的就很奇怪，这个店明明这么好买，对不对？他竟然他的是日式写法，他仅收现金。
就是四个字哦，非常的骄傲的四个字，贴着很大，就在他的店招牌的下面就写一个仅收现金。好，所以但是帆帆还是有看到了，我已经把它全部花光了，就都买了就对了。而且我看到这个是什么东西，怎么会有乳酸菌的小馒头？大家听得到这个声音吗？是不是非常可爱？蛮可爱的。所以其实我觉得把爱找回来有一个部分是请大家记得出门一定要带现金这件事情，因为我觉得大家可能很久没有去逛实体商店了，尤其是这种零食的商店，其实这个会让你重温很多，你知道你的儿时你去杂货店买东西，然后还有以前大学附近会有一些卖那种蜜饯的。他讲到那三个字，大家就知道我的年纪了，就是那时候不是大学旁边都会有小豆苗，现在好像还有一家，好像在花莲还是哪里还会有一家，就你就会看到很多很多蜜饯，然后真的是很可爱，所以我就买了好多。然后我就想到说，如果我们其实我今天本来只要讲的是昨天我在骑脚踏车一日游的故事，但是我觉得我应该要先在等你们 call in 电话进来的时候，对不对？先做一个开头。我觉得大家应该要，你知道，大家应该要练习一件事情，就是要把爱找回来这件事情，我觉得好多人他们都不爱人这件事情，真的是不爱人这件事情。我觉得大家有没有想过，就是我们何时变得不爱人了？所以我觉得我们应该要把爱找回来。翻翻频频点头，但是他好像不是回应我。嗯，我不小心一些碎洞也被你看到。不是，他就是表现出一副他不想爱人的这个感觉。不会，我很爱人类啊。我觉得我们很爱哺乳类，不一定是人类。哺乳类有时候就是毛小孩，对，就是爱恨交织了，爱恨交织。因为为什么我们会对毛小孩付出这么多，然后会那么爱他、宠他？你知道为什么？因为你爱他没有压力。这个是我体验到，就是其实为什么人会很怕互爱，你知道为什么你会很怕爱一个人，或者你很怕付出任何东西？因为你很怕你有压力，你很怕你可能只会对他好只是两三天，然后他却认定你了。对对，你只对他笑一下，他就觉得说，哎，他对我有意思，就是古代的三笑姻缘，你知道。那很恐怖的事情，所以有时候我们就会觉得说啊，礼貌就好了，保持距离以策安全。可是很多人会知道，你的保持距离以策安全，可能我们会少救了很多人。对，那也有很多人就会觉得说，哦，我一定要保持距离，不然的话，我那么多情感压在我的身上，我自己会没有办法负担。所以你会发觉，我每次赖人家，我都写了十几条，人家对方都只给我写，好哦，加一，拜。你说是不是很过分？不满意这个回答，太冷漠了，是不是？我就觉得很奇怪，像我那么会写，写那么多行，人家很会写加一，你就像滔滔江水一样冲过去，贴图就用一个，好像只有他会买贴图，对，你知道吗？我也很会买啊，可是我买贴图我还是写啊，我起码有流露说我关心人类这件事情，对。但是我发觉这个世界上很多人他已经不爱人了，他很怕。他就是很怕，为什么呢？他怕这个爱付出以后，他就会有压力。对方还是自己，就是自己会期望对方也就例如说，我把你当成好朋友，然后我这样对待了你一阵子以后，我就会有这个期待，希望你也是把我当成这样的朋友，但我又怕失望。我觉得这都是人类想太多了。所以其实有时候大家不懂什么叫做爱要及时这件事情。有时候他的及时并不是说你爱一个人你要维持的话，我真的对你好，我写一则喜欢哦，然后你就要跟他维持十年吗？不用不用，没有说我喜欢你我就要维持十年，其实不是的。而是你会发觉大家开始变得很小心，对不对？就是很小心，然后很懒。所以我今天一定要做一个主题，就是我们应该要把爱找回来。好，等你们的 call in 02-2509-9933。同学们，同学都不喜欢听啦，没办法，不然同学要是听我节目就我就可以，你知道吗？分析爱给你们了。对，你知道，因为我觉得大家有一点太小心了，就是不太敢去付出。像我今天啊，我每天都发生好多事情，除了说
我吃馄饨哈，我只要一出门就会很多事情就对了，就不要再，我只要待在家里都没事情，出去不是没钱就花钱，好花很多钱这件事，但是我只要花钱我很快乐，为什么？我觉得啊，又帮到你了。像我今天又做了小黄，哇，他跟我讲了滔滔不绝，真的上海滩如江水般的滔滔不绝。后来我就也没有让他找钱，为什么？因为我觉得。我说哎、欸、我只聊天嘛，我说哎、欸、这几周感觉生意不错哈，好像恢复了，疫情比较趋缓，他说好啊，那前几周人去哪了？哎哎、欸欸、他直问我耶，我怎么被直问了？我为什么要问这一句？爱找回来，而且帆帆跟我都看过这部电影，但是我们不是要叫你针对电影来讲哈，把爱找回来这部电影也是蛮久以前的，我也看了，而且我们两个都看了，这并不是一个很热门的电影，但是他好，这总算他们也是有把爱找回来了，我觉得真的要哎、欸，就是你不要觉得你好像你。可能你讲了什么话，然后你会被，我觉得如果你真的爱一个人，你不要觉得你只是在脸书表达关心，然后脸书表达关心他又拿去重贴复制，然后剪接，最后你又觉得说啊，你误会我的意思了。其实不是，你要关心一个人，不是在脸书告诉全世界你关心他，你就打电话给他嘛，对不对？你就打电话跟他讲话，讲话，对不对？所以现在比较流行一些那，例如说老派关怀。有，可是我们要先安装一个电话，你知道为什么？因為先接室内电话线，这样。因为我发觉手机真的有些时候讯号很不稳定。哦，我觉得麻烦你先，真的是越讲越会吵架，很生气，你知道？所以我是认为说，大家先去装一个传统的电话，有那个大按键的那一种的，就是大家应该要练习讲话这件事情，你知道？不要觉得好习话如金，对，讲什么都是啊，在脸书上打，在一些啊。Instagram 什么这样子表达你的关怀，其实很多人他不会在那里给你回应的。有时候你要关心，你是关心给谁看呢？也不见得，所以你就打电话给他嘛。那你也不要怕说你讲出去以后会被重贴复制，然后分享，分享就分享我们的节目就好了。OK， 人家跟你讲的话，你不要什么都拿去按赞分享，好不好？好，我们今天想把谁的爱找回来好了，因为这个有时候我们主题不清楚，对不对？大家call in不知道我们的主题是什么，然后又歪了。其实常歪是我啦，并不是听友歪。看我们刚才广告的时候，我就讲到那个小黄嘛，其实我真的很喜欢关心他们的生活，你知道，所以我就会说啊，那你的客户应该不蛮多的哈。他就会说，嗯，那你可以告诉我前几周他们去哪了？你知道很有哲学，我常坐车都被遇到一些哲学性的考题，你知道，我就跟他讲说，捷运啊，走路啊，骑脚踏车啊。那现在他们觉得疫情安全，所以我回来坐你的车了。嗯，应该是这样子。那你坐什么线啊？坐什么线也要讲，你知道吗 ？BL， 我就讲 BL 线，自己去猜啦。好了 ，OK， 好了。然后我就跟他讲说，你开车要小心哦，因为我发觉摩托车在台北市很会钻。我说他不一定是故意，你也是让了，但是你们都要互相忍，不然的话就会很麻烦。我为什么要带这个话题呢？因为我发觉他有点愤怒，所以我很怕他不让摩托车，然后摩托车也不让他，两个人就 A 到，然后他今天的车资就白跑了。很贴心。还有，我跟你讲，我经过那个机场要到民权东的时候，我发觉那边摩托车吓死了，我在停个红绿灯，至少六台 GoGoRo 都不让人的。哦，都不让人吗？对，很爱钻呢。我觉得骑摩托车的，拜托拜托，你们抢那个几秒钟没有任何意义。嗯。真的没有任何意义，你们不要抢了，你们就乖乖跟着你们该走的那个路线。我也是感同身受。是为什么？你是想抢的还是乖乖的？我都是乖乖跟在车子后面，然后就有很多车很多很多。到底摩托车他们是怎么样？我们要把路权找回来好了。你们不要太去 A 人家，然后最后又会说不慎刮伤。这是一个妖力的展现。对 对， 對，为什么他们很真的妖力很棒？一骑上那个摩托车，他们就很喜欢任见缝就钻呢。对。对，那不是蚯蚓吗？那那的确是摩托车的优势，但也要注意速度。但是也要注意，所以尤其是你们去撞到，有时候就是不小心 A 到，或者人家 A 到你的时候，这个都是不快乐的一天，好吗？好，所以我们先分享爱乖交通安全规则，请大家就乖乖在你自己的那个路线上面行走。好，汽车、机车跟行人一家亲，这样子大家开心。对对对，那我不会跟你们一起，我会骑 U bike， OK， 我不会跟你们在一起，我要离你们远一点，这样就对了哈。然后麻烦看红绿灯，这个很重要，麻烦看红绿灯，阿公阿嬷
拜托拜托，你们真的要看我。就是有时候他们好像如入无人之境，哎，他觉得他自己隐形的会飞，就是走在斑马线上，随时都可以过去。是是，而且有时候根本不看红绿灯，我不骗你的，都不看。好，我们今天主题哈，把谁的爱找回来？好，那有call in吗？还没有吗？对不对？你真的有描述好我们今天的主题了吗？有吗？是还没有了解到。最后就是说，好的，就是说，我们希望大家应该要把爱找回来，对不对？其实这个是很重要一件事情，哎。有很多人他没有爱过任何人的同学的爱，或者你可能刚刚离开你最快乐的高中三年，然后你那高中三年可能是你生命中最开心的三年，然后你到了大学，因为你高中太开心了，所以其实你一到大学会很不适应。回想自己生命中的爱，然后打电话进来分享吗？还是打电话进来说未来想要怎么做？我觉得就是最近接受到的爱，对对对对，就说你曾经 lost 掉什么爱，其实你们应该要把爱找回来这件事情，不管是对亲人的、对友人的、对同事的、对同学的，真的对宗教的。最近有浮出想要关怀的对象，但还没有迟迟没有动身的。或者你曾经忘了，你曾经爱过这些人，然后今天要想起来，今天想起来给钱，OK？ 乱说，没有乱说话。我先讲是，我没有把健康，就是基武门这个地方，就是你知道吗？我们如果要骑车，如果要骑单车，哈，完全欸，我从塔悠路，塔悠路这个名字多么的悠然呐、啊，你知道吗？塔悠路往前，你就会看到一个很好骑哦，塔悠路台北市啊，你就看到基武。I like 103, I like radio。好，非常明确，因为我们怕就是说大家不知道我们的主题，对不对？好，我们今天主题就是把爱找回来，把谁的爱找回来，这样子懂了吗？我们先要把风友找回来，这个比较重要，不然没人call in啊。那在等待call in的时候，把爱找回来，为什么你知道？我发觉很多人他最近他常常会讲了，就很佛系的对待人生，为什么？随缘了，不强求了，一切顺其自然。其实有时候你随缘不强求，一切顺其自然，就是你就是没有任何联络了，因为其实现代人不太主动的。因为你一主动，人家就觉得你有什么企图，嗯，对不对？现在大家是不是比较谨慎？比较谨慎，嗯，对，尤其是特别有钱的人，或是特别没，或者是特别需要有钱人的，对，特别需要钱的人，都是非常的谨慎，非常的谨慎，对，只有50块也不能被骗走。那你就一定要有很多个愿意给你50块的友人。对，我现在马上行天宫附近摆一摊。02-2509-9933，等电话的时候把爱找回来哈，等把谁的爱找回来 ，call in 进来的时候，你们要练习跟我讲话，你就会跟人家讲话了。嗯，先练习跟一个热情、喜欢打开别人心房的人。诸如我只开一个头，他跟我如黄河滔滔江水不绝。你打开那个塞住的瓶盖，我常按人家的启动键，对，然后就潜水艇就进水了。我一定要讲，然后你就分心了。对，哎呦，主题又歪了。OK， 在等电话的时候，先讲一下基隆基武门进去，你沿着河堤，你就可以骑一骑，风和日丽，你又不用怕撞到人，不用怕踩到任何不良的那个，例如说什么踩到什么狗屎什么，你就骑到圆山了耶！你中途还可以带你的毛小孩耶，好棒哦！这个地方大家一定要去塔悠路哈。02-2509-9933 ，Hello， 你好，喂，哎、欸，本来有三线的，枕头卖完了，不好意思哦，听他们是不是还要买海女神？他们还要买海洋女神胶原蛋白枕头吗？会美的那种胶原蛋白枕吗？不好意思哈、啊，枕头请自己到上品寝具店面去看哦。哈，02-2509-9933 ，Hello， 你好，喂，真的是要买枕头的，嗨，要讲话哦。所以他们其实真的不是很多人，真的不太讲话了，就是不太讲电话，以后会真的会变成说，你知道有一种人是很会讲话，我发觉只有这种人他会一直滔滔不绝的讲话，而且很愿意分享，就是直播主。哦、我以为你要说，就是问我要不要贷款跟信用卡的，那时候也很会讲话。我刚刚说不需要，但是你先听听看，而且你挂不掉，
对，挂不掉，挂不掉这件事情真的很令人痛苦，因为再有修养的人，对不对？真的挂不掉，你知道吗？有时候我硬卡哦、喔，我就有点 guilty， 就有点愧疚感說，说啊，他今天也真的是不知道被人家硬挂掉几个了。你再来买枕头，你就02-2509-9933。Hello， 你好，杨太你好，我啊，我给他关心。喂。哦呦，收音机要关掉哦！兰若寺打来的吗？关了。我是太后粉。哦，哎嘿，我们昨天有经过你家附近呢、欸，就离我家很近啊。然后很近。小天后啊。好，来，你要把谁的爱找回来？我们今天一定要主题很正确。就你，我把姜太跟，我把对姜太跟小天后的爱找回来。我们三个是 SHE 吗？我们三个是 SHE 吗？怎样？为什么？没有啊，就也没什么为什么啊。嗯，但是还是都有听节目啊，只是说就没口音啊。哦，所以你今天是要给我们练习，就是说练习爱我们吗？我自己也练习这样。真的？好，那这样子好了，我问你哈，你有没有发觉最近几年你比较少讲电话了？嗯。是啊，还是你也是直播主？我不是、啊。如果你是，我们现在去按你的赞 ，OK？ 好，我们不用，我不需要。因为、就是、我是真的比较少讲话啊，没错、啊。是啊，其实你知道，越是很比较少讲话，你其实越来越来。你知道有一个，我插播一个了哈，他讲说为什么人如果到了年纪大，当然我们都还很年轻啦哈，我们是 SHE， 所以呢，为什么你知道为什么他说容易痴呆？是因为你只要讲话的时候，你必须要动到你整个颅颜哦，颜面，就是你要知道人的嘴的这个神经是牵动到整个颅面，对不对？所以你的颅面会影响到你的脑，所以其实你讲话的时候，你间接就已经在用到你的脑子。如果你只是用视觉而没有用讲话的话，其实你的眼耳口鼻你是没有用到你的五官的哦，沒有，对不对？支起来就对，脑袋也没有连起来，连起来、okay ，你的那个神经网络就没有连起来，所以就很容易就会闹顿顿，差不多。所以你要练习talk， 你知道吗 ？OK， 好，那你现在要对，你现在走出去对十个人问好，好不好？不想被真的真的啊，去跟你买每一家摊贩，你都应该跟他聊天，每个店面你都应该跟他聊天。哦，真的，他会多给你一碗汤。对，好，我你一定要练习，真的，这个爱要把爱找回来。好的，好的，好，好，继续拉十个人来听节目，按赞，好，拜拜，拜拜 ，OK， 02-2509-9933，02-2509-9933 ，Hello， 你好。喂，他要买枕头，我已经讲过了。02-2509-9933，有人吗？原来等待的时间你继续哦，等待的时间我继续讲一下。那我就骑着狗，你知道有人说你要遛狗的人都会知道，就是不是有一些没有什么很多安全的地方会让你的狗尽情的奔跑，你知道吗？但是我昨天真的尽情的奔跑，他跑我也跑，你知道，因为他一直冲啊。他说股市啦哈。是像主人跟狗了哈，有时候呢，小狗走三步你往前，有时候小狗会退一退你跟着退，所以说股市有涨有跌啊，前前后后。其实我觉得这些讲的经济学大师他是没有养过狗，哎，他可能他没有养过暴冲的狗。天啊，我们家的狗只要在那种河堤或者是青草地，他就会暴冲往前，完全不理人的，所以他完全一路冲到30000点，根本不等人。所以完全不会说啊，停下来回头看看你，没有没有没有，那种狗可能是另外一种狗，起码我们家的没有。所以在迎风狗这个河堤这边，它会有一个迎风狗公园。那公园呢，中南部的也可以来哦，很棒哦。如果你要想带着毛小孩来看我的话，你们可以把毛小孩，它有一个地方很棒，那个乐园就是迎风狗，很安全，而且很干净，因为主人都会带着那个狗便带去自己。会去做好他们的卫生，所以你也不用担心说你脚踩下去就是遍地黄金。然后有小型犬，还有大型犬。02-2509-9933，要把爱找回来。Hello， 喂，你好。喂，我要讲我怎么称呼吗？哦、oh, ，对对，你好，请问怎么称呼？你是练家子 ？OK， 怎么称呼？我姓詹。詹啊，嗯，詹先生啊，你好，怎么了？
我 FB 朋友只有57个，我要怎么变成2000多个？哦，这个可能要投稿吧？对。这个你的困扰跟我们一样，因为我们一直卡在10000多个，没有办法到20000。所以我要跟你互相勉励，我们也真的有这个困扰，一直停留在10000几，忘记了18000多吗？就是一直没有办法突破20000，就跟你一直没有办法变2000个一样。我们一起加油努力好不好？好啊，好啊，你要多po一些好笑的那个图片吧。但是那个那么多人对你有重要吗？就是有几个 FB 有人对你来讲很重要吗？因为我在经营一个那个，就是那个插画的时候，就是粉丝团。插画？插画还是插花？插画，画图。画图的插画的粉丝团呢？对啊，现在很多很多画图人都有自己的粉丝专业。哦。啊，他们都有很多朋友，可是我就没有。你可以加入他们啊，你可以加入那个社团啊。可是他们就……啊、哦，好吧，那你的没关系，没关系。你的粉丝团叫什么名字？这我不能讲。啊，哎、欸，那你很好笑呢。那、啊、我好不容易要帮你弄一个广告，扫码分2000给你，你还不能讲啊？你不能讲，人家怎么知道你是谁？你要怎么好？你首先，你一定要乐于公开你的社团，你才可以邀请人家来加入你的友人。你又不公开，你又不宣传，人家怎么加入？哦，我这样讲，你不要生气，可以说吗？你也叫人来疯吗？不是啊，我是说，如果我在这里跟你讲我的粉丝团叫什么名字，嗯，不见得会有人去帮我按赞。你不试怎么知道？好，你讲1、2、3，不要。他粉丝团叫不要。好啦 ，OK 啦，我跟你讲啦，你想通了以后，你就在我们的粉丝专面下面留言好不好？你就说你是台中的詹先生，对不对？我住彰化，不是台中。彰化詹先生，然后你的粉丝团，你在经营一个插画粉丝团，然后叫什么名字？你留言嘛，这样可以吧？好啊。好，加油。好，谢谢。Map， 我不要再乱用 Map 了，上次被骂。嗯，请先禁用这句话。假年轻，02-2509-9533。Hello， 你好。喂，好，我觉得像刚才的那个，如果真的他有愿意 PO 到我们的脸书，对不对哦？那大家就哎、欸，可以试着去看一下他的插画色是怎么样的，我觉得也是 OK 的啦。但是刚才我们有讲到说，这个迎风狗公园有大型、小型。分这些区域，那如果你们要来外县市来的话，那边有停车可以停车的，然后真的是天气超好的，请大家赶快把握，我们的秋天剩不多了，就是只有这个时候哎、欸，你几乎，而且我讲，我要有一件事情，我觉得我应该要做的就是，我应该不要再防晒了，因为突然有这个体顿悟，对，怎么说不是很怕斑吗？对，后来我发觉。我真的不应该在防晒，你知道为什么吗？我在那边变得很怪异耶，因为大家都没有防晒啊，所以我包成这样子，宛如、欸、防晒乳啊。不是，就是我很懒得擦黏黏的东西，所以我认为说，我只要擦那个，你知道他写说什么？这个是什么隔离超机能的啦，哈，超机能的防晒布啦，然后就彩擦妆，彩很丑。OK， 好，好像我去抗议耶。所以我跟你讲，我要放弃，我下次一定要绝对不再带这些怪异的东西。不会，我觉得你不用在意别人的眼光。你是说还要带吗？对啊，因为如果你喜欢这样的防晒的话，除非你要改成就是……我觉得它一点都不时髦，我觉得它很丑。OK， 还是你先学那个刺绣，然后你就在上面刺一些你自己喜欢的花样的。我要上欧美网站看一下它有没有刺绣的防晒帽子。而且是宽边的哈，02-2509-9533。Hello， 你好。Hello， 你好。把爱找回来，你知道我们的主题哈？是哎、欸，可是我前半段没有认真听哎、欸。不要介意，不需要。你知道把爱找回来就好了。怎么称呼？好，桃园肯尼。肯尼啊，肯尼，肯尼跟老婆一直都很恩爱。说真的，你还真的不需要怎么找了。但是你有没有这样子好不好？你有没有人生中你一直觉得你可能想要去联络，或者说你觉得你好像
有一点遗憾，没有很久跟这个人联络，或者你要把他有哎、欸，我们一直找不到一位高中同学、欸。哦，这个好感人哦。有同学粉丝团吗？啊？什么？不是，你们有没有那种同学会的那个 LINE 群组啊？有问，可是就那个高中同学一直找不到。我们有几个比较好的同学聚会，想找他就一直找不到，也去上了什么网络啊、PTT 问啊、校友会，就是一直找不到。有可能就是你突然好几年没有联络，就再也没办法联络到了，就没有什么人有他的那个近况。对啊，是啊，就是这样。然后我们有一些同学就一直找不到啊，很遗憾哦。没关系，非常遗憾。那你要在节目中讲吗？这样他有没有什么绰号？大家一定会知道的，不能讲他的真名吗？他的绰号，他还真的没有绰号。我们以前叫他都叫真名哎、欸。真没啊，没有小名哦、喔。对啊，他没有小名哎、欸。那身份证字号后四码好了。这个也太难了吧？高中同学会知道身份证字号、啊？班班有一个好法子，讲只有你们才会知道的故事。哦、没错，对，通常我们要问诈骗的时候，就会问说：“好，我国小念哪一个学校？”对，对，就是类似你们的共同经历，不是公布名字，你们的导师。班导师，或是想找班导对的那个故事。班导师，那这样好了，就是陀克44届一年六班，班导师是陈昌岁，然后这位同学姓卢，如果有听到的话，欢迎找我们。卢主，卢主，你有听到？我觉得导师莫名其妙，为什么导师的名字就可以被讲出来？导师却被公开了。导师应该退休很久了，所以没关系。I like 103。肯尼，是。既然你已经把导师的名字讲出来，那你何不就再讲清楚一点，是什么学校？建国中学44届。嗯。你刚才有讲一个巧克是什么？陀克。哦，陀克，对，陀克。对，因为建中以前的操场是都是黄沙，像沙漠一样，哦、所以学生就会自称是陀克。哦，我以为是建中足球队的。好 ，OK。建中44届，然后同一年六班，一年六班导师叫陈老师，就老师第一个回应你，陈老师。对，其实班导师是很难让人家忘记的一个，我们也要把导师找回来。然后这个有时候你知道为什么你会突然想找他？还有你们中间是不是曾经断过一段时间？就好像你会跟另外几个人联络，可是你会漏掉这一个。应该说那时候那位同学，我们本来都一直有在联络，就有一年就是他们家发生一些事情之后，他就找他，他也就不出来了，然后后来就失联了。对，就失联了，所以一定都是有一些变故，你知道吗？对，我觉得他可能也很想找你们，也不知道怎么找了。所以，但是你这样有点抽象，他的小名你没有小名，对不对？那你这样讲，他会知道你在找他吗？他如果听到这些，理论上应该知道，因为我们以前就是都固定每年就毕业生固定，就是毕业之后每年还是会固定回学校去打篮球。好，那你应该要讲一个你们球场的密语，这样他才会知道，确定他不会觉得他自己是被找，他一定要知道，他很清楚知道我就是要被找的那个人。我们大家都是过年的时候，每年过年的时候会回学校去打球。哦，好，对。就是年级的球友，对，对不对？好，希望我们今天这个陀克建中44届，然后失联的肯尼友，他知道你叫肯尼吗？他我以前我的绰号叫宝辉啊。对嘛，讲清楚嘛，现在怎么知道人家肯尼宝？你讲一点多一点，你自己你才会知道。那你跟他有没有共同的小秘密？没有哎、欸，也没有通关密语。3、4个没有，高中哪不太有通关密语。好，那你可以讲另外3个叫什么名字好了。对，另外3个就没有，就没有小名了，这样会那个。宝辉要把失联的陀克找回来。卢同学，对，卢同学，卢主，好吗？卢同学，听到。你可以在我们的留言这边留言，或者你知道怎么样找到宝辉，对不对？导辉还是宝辉？导辉，导辉啦，宝，宝贝的宝，宝贝的宝，对。嗯，
哇，宝辉，好，是，好，宝辉，我希望我们下次在call你的时候，你已经把你同学之爱找回来了。希望，我们很希望，大家找他找很久了。嗯，他可能是上市公司的 CEO， 他不想跟你们联络。如果这样也不错啦，啊，如果这样也不错，至少他过得很好，是是是，很开心这样。对 对， 對，或者他最近正在忙着蚂蚁金服要从第二次 IPO 的事情。好，这样都很好，啊，这样都很好，啊，就要让烧一个近况给你们知道啦，对不对？是啊，好，是啊。那这样肯尼真的感谢，我们起码找回。謝謝找回你了 ，OK。建中，哎，欸，建中，你现在在干嘛？我现在干嘛？你是这个时候，你不是都在跟你的那个肯尼跟你的芭比在一起吗？是啊，是啊，对不对？刚载女儿上车啊，刚好广告时间，女儿上车啊。哦，那芭比嘞？你在旁边啊？哎，在旁边，在旁边，很好，啊。你们三个真是一个相亲相爱的家庭。欸，哦，很多人表面上啊，啊，对，好，你们这是一个表面上，刚刚是因为刚才踹下车过一次，又把他拉回来。我跟你讲，我真的要提出一个问题，其实很多家庭不太讲话的，对不对？嗯，对，不太讲话的，就是亲人之间不太讲话的，可能就是各自忙各自，各自滑各自的手机，然后可能有三台自己的 iPad， 各自看各自的追剧。嗯，这样不行的，对啊，然后慢慢的，慢慢的，对啊，像就像今天我们有一个，就是很多人都是不会在餐桌上，已经不是他们共同聊天的地方了，甚至很少共同吃饭。好，那肯尼，你下次再告诉我们你们如何维持着一个表面很好的家庭，好不好？好好好，谢谢，感谢，谢谢，好，我们真的要练习怎么样把爱找回来，你知道。哎，江太，我刚刚突然想到一个问题可以问你，好可怕啊！常常我一天到晚被很多人问问题，好，请说。就如果，因为讲到家庭就是不讲话这件事，我想到一个，因为很多家庭不讲话的原因是因为他们彼此不理解，所以我觉得我跟你讲也没有用，那你跟我讲我也不想听或我听不懂。对，那对，江太，你是怎么跟你觉得跟你完全想法不一样的人聊天？是你的家人，或者是所有的友人？对，就是你，对不对？跟他聊两句，你就知道他跟你想法完全不同。不同，对，你还会继续跟他聊天吗？我觉得第一个，这个有两个层次要讲哦。如果说第一，你要看有没有血缘，你知道为什么？可以忍耐，是不是？我讲一句话，真的，如果今天是有血缘，或者是有血缘关系，或者说你们是亲戚关系好了，或二等亲、三等亲，这种是不一样的。对，亲戚因为对，就算说今天他们是不理解，对不对？但是因为冲着有着相同的 DNA 的成分，对不对？我觉得这还是要努力，总会找到一个相同的。哦，努力找一个共同点，总会找到一个，真的。像我就跟我妈很容易找到共同的，就是冰冰秀，她非常。我的意思就是说，随随便便你都可以，只要你愿意，你一定找得到。所以我觉得你讲的这个今天已经是我们完美的结论了。你要找回来，因为很多人根本没有尝试去试着去找过，所以他根本就直接就cut掉了，把话题找回来，或者他就cut掉这个人。嗯，对，你很容易卡掉一个人，因为这个社会太容易卡掉一个人了。话不投机半句多，对对啊，我今天讲半句也够了。所以大家都会做一种很省力的人。我在省什么？我省力，我省的付出情感，我也省钱。所以我是一个很省的人。对，你们都不大方。对，对，情感也很小气。对，应该人应该要大气一点，就是要多。你是一个比较大方的人，你就应该把这个大方的感觉 share 出去。对，我们不要那么容易就卡掉一个人，你知道，就是好像现在你很容易就会觉得这个人跟你不合，卡掉卡掉，删拉黑，删拉黑拉黑。哎，我没有大陆友人，我为什么用拉黑这两个字呢？因为我常常封锁看到这样。对，就是我们很容易去卡掉一段可能还不错的感情，因为现在看起来好像我们可以很容易联系到外界，感觉好像机会很多，不缺朋友，不缺认识人。对，好像你认识很多都是你的好友，那都是连友。对，但其实好像就没有那么深，所以还是要好好珍惜讲话。对，珍惜讲过话的人。对，就是珍惜可以跟你讲话的人。然后其实大家应该要讲，就像你刚才讲的，你觉得我们就一听就知道我们就是不可能在一起，我们根本就是不合，我们
完全是不同磁场的，对不对？其实你只要努力，你还是找得到。除非你一开始就认为他是一个敬鬼，你就是抱着敬鬼神而远之的这样的态度，一开始你就不愿意，对你一开始就不愿意的话，你就不可能去沾，你就不会去，所以你就会这样子。对，那我希望今天听到这一段的人，大家可以想一下，对，大家可以想一下，就是你是不是也是一个很省的人？对，我觉得省钱、跟省情、跟省力。现在真的是吾日三省吾身呢，大家都很省，不知道为什么。我希望大家大方一点，真的，无论是在各个层面上，把爱找回来。OK。I like 103.